天嘅問題可以解決咧，咁樣就屈住隻手，咁樣漸漸打圈，60下，30下，一組做3組90下，漸漸你嘅肩膀就會舒服，厚嘅啲肉都會減積聚。有一招好用嘅，雙手打圈，向後打圈，到30下，佢有啲攰嘅，酸嘅，仲有做30下啦，每組做30下，一日3組啊！哇，好攰啊！我都好攰啊！仲有一招，向上，手保持直嘅，雙手交替，不停做個肩就好啦，不停做個肩就好啦，做肩啊，拉個頭過去，拉個頭過去，膊頭就得，數住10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跟住嗰邊拉個頭過去，到嗰邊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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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1、2、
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